就想发生坐车子，走人骑到电车撞人。没有比他中毒的。没有。还好吧？有点可怕。喝水。你说，好，我要说一下肩膀，右边对不对？对，我错。那个才一个深层的内旋肌，可以吗？很松。跟腰比较没什么关系。你说你的腰只是因为你坐得太爽，会有什么不舒服，再稍微记录一下，下一次来我再帮你看一下，不要紧张。